们看这一题，它假设 x 的二次实系数多项式方程是这个，然后它假设有十根，且此两根的立方和等于零。我们假设这两根分别是阿尔法跟贝塔，阿尔法三次方加上贝塔三次方等于零了。好，那么他现在问说那他问 m 等于多少？好，我们现在讨论一下，就是说如果了阿尔法如果等于零的话，那么呢贝塔也一定跟着等于零，也就是说这两十根嘛，要么全部等于零嘛，要么全部不等于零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呢，全部等于零的情况有没有可能？如果全部等于零的话，这个要等于零，因为阿尔法加贝塔等于零，这个要等于零；阿尔法乘以贝塔要等于零，这个要等于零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来看看可不可能，这个等于零的话，这个把因式分解是减三呢，它乘以 m 减一，这个等于零，所以 m 只有两种情况，等于三或者是一啊。那这个如果成立的话那就是三 m 平方减一等于零。那这样的话m 只有两种情况嘛，正负根号三分之一，这两个不会相等的，所以呢。同时为零不可能成立，所以它一定是同时不为零。如果同时不为零的话，那我再给它因式分解，阿尔法呢加贝塔乘以多少？阿尔法平方减阿尔法贝塔加贝塔平方，这个等于零。现在嘛，可能阿尔法加贝塔等于零，这有可能，或者呢？阿尔法平方减阿尔法贝塔加贝塔平方等于零，这个不可能。为什么不可能呢？如果我现在以阿尔法当变数好了，然后假设呢贝塔是已知的常数，那如果阿尔法有解的话，那它的判别式就多少？就是负贝塔的平方减掉多少 4ac 贝塔的平方，这个小于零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呢，现在是贝塔不为零嘛，贝塔是实数，贝塔实数不为零的话，那它的判别式小于，代表阿尔法没有解，阿尔法就一定是负数，但是阿尔法是十根嘛，所以不可能。那同样道理啊，你如果把这个方程式看成是贝塔的那个一元二次方程式的话，它判别式也小于，所以不会有实数解，也就是这个不能等于零。那不能等于零，那就只能大于零。因为你不论以阿尔法当变数或以贝塔当变数，它首项系数都是大于零，所以这个它一定是大于零的。好，既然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就知道这个一定成立啊。这阿尔法加贝塔也是等于零，阿尔法加贝塔等于零的话，阿尔法加贝塔是等于 a 分之负 b 嘛，所以这一项一定等于零。这项等于零代表啥？代表 m 等于三或者是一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m 等于三的话，这个成不成立啊？有十根成不成立？我就把它带回去看。等于三的话就是 x 平方了，加上这已经是等于零了，它会等于多少呢？这个等于多少？就是减掉多少？减掉呢？这个现在是 m 是等于三嘛？我假设是 m 等于三。9654减2等于零，所以它有两相异十根，而且这两个十根呢加起来等于零，还可以等于多少？正负根号54啊。这当 m 如果是等于三的话，有解，当什么呢？就成立了。m 如果等于一的话，这个方程变成是负 s 平方，中间这一项一定等于零。你带一下去，就等于这里带一下去，一定等于零。减掉多少呢？现在是带一下去，六减二等于零，这就没有解了。s 平方等于多少？等于负四。这个时候就不成立。所以 x 所以 m 它只能是等于三，所以得到 m 等于。
乘以3